高兴要为大家介绍一首 Tango 的舞曲。它的前奏是4个8拍，本舞分成 A、B 两段。A 段4个8拍转4个方位 ，B 段4个8拍2个方位。那它的舞序是 A 段跳4次，转1圈以后，加 B 段跳2次，转1圈，再加 A 段跳4次，转1圈。 最后在正面再加一个 A 段，但是不转向，直接在正面做结束。以上就是它的舞序安排。那接下来我们就先来做 A 段的舞步示范分解。A 段第一小节，左脚前踏1步，1、2停拍，右脚经过左脚，侧踏1步，3、4停拍，左脚再经过右脚后踏1步，5、6停拍，右脚做后交叉侧踏，7、8。第二小节，面向左斜方向，右脚纵踏，然后转回右斜方向，1、2。左脚做右侧前交叉步后勾，3、4、5、6，右脚前交叉，左脚侧踏，7、8。第三小节，右脚后踏1步，1，左脚前点，左斜后勾，再前点，右斜后勾，2、3、4、5。左脚回踏，右脚后点，6、7，右脚侧点，8。第四小节，右脚前纽约，后踏，勾脚，4、2、3、4。左转身90度，左脚踏，右脚侧点，5、6，右脚并，7、8停拍。以上就是 A 段的舞步示范。那接下来我们要做的是 B 段的舞步示范。B 段换右脚起步，第一小节，右脚大侧踏，左脚收点，1、2，左脚地上画一个圈，3、4，左脚左侧再重复一遍，5、6、7、8。第二小节，右脚排交叉走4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三小节，右脚前纽约，右转90度收点，1、2、3、4停拍。右脚抬走2步，交叉5、6、7、8。第四小节，右脚重复刚才第三小节的动作，前4拍，4、2、3、4。右脚前点、侧点、后点，再做并脚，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是 B 段的舞步分解。那 B 段是2个方位，是右脚起步。A 段是4个方位，是左脚起步。那我们现在要把所有的舞步做一个串联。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3、
3、4、5、6、7、8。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4、2、3、4、5、6，接 B 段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然后再接 A 段。好，接下来就是重复，再接 A 段，转1圈4次以后，最后再加一个 A 段。这个 A 段我们就不转向，直接在12点钟做结束。以上就是我们的舞步串联。那这一首是 Tango 的舞步，音乐非常好听哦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